睡觉打呼噜根本不是睡得香，你其实每晚都在经历慢性溺水。药师揭秘，打呼会导致血氧暴跌，让中风和高血压风险直接狂飙。想拯救睡眠，牢记103210法则：睡前10小时戒咖啡，3小时进食，2小时停工，1小时断蓝光，早晨绝不赖床。搭配酸枣仁、茯苓和莲子熬一胚，大脑关机水，强效安神，保你沾枕头就秒睡。想要彻底斩断心血管危机，找回高质量的深度睡眠，你首先要认清